Hello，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何老师。为什么戴手套？等一下你就知道了。手套可以做什么？拍手，搓一搓，可以发出不同的声音。那比如说，我用手套呢，拿着这一个长长的直筒，那它会做出什么事情呢？比如说呢，摩擦发出一些特别的声音，比如说像是脚在地上呢跟土进行摩擦。那比如说呢，我用这个东西清理的，那我又用了一个吸管，那它们两个会发出什么样的声音呢？这样，或者是非常的准确，让它的气呢从这里流出来。怎么样？那这个叉子，米饭的铲子，我们可以发出什么声音呢？敲一敲。换一个办法，听听看，像什么声音？那或者这样，感觉好像玻璃要碎的感觉，是吗？好的。那我这里还有一些其他的东西啊。也还有两个管儿，一个高的，一个低的。或者是在一起，或者是，怎么样？好玩吧？那么我只是用最简单的方式给大家呈现了。其实呢，在做 sound effect，就是音效的时候，可能要几种不同的声音在一起，它们才能做出更逼真、更好听的声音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看那些音效的专业人员他们是怎么做的，好吗？拜拜。